一辆黑色自小客车快速行驶左转，疑似失控喷飞，直接冲撞停在路旁的三辆小客车。其中两辆像是保龄球一样被撞飞了出去。换个角度看，两辆小客车被撞伤后，又与旁边的小客车发生碰撞，三辆车撞成一团。肇事的黑色小客车整辆喷飞到对向车道，撞上路边的水泥柱之后才停下来。画面非常惊悚，撞车时发生的巨响，附近居民都吓到跑了出来。有听到它有踩那个刹车。 刹车声，不过它还是撞到了，因为真的很大声。就叮一声，很大声啊！回到事故现场，黑色自小客车车头几乎全毁，引擎盖还冒着阵阵白烟，安全气囊爆开，驾驶与副驾驶的乘客坐在里面动弹不得，所幸送医后没有大碍。不过警方对受伤的驾驶进行酒测时，居然发现驾驶是喝了酒之后才上路。酒测值达0.51，本分局将依法侦办。 受到波及的三辆车辆车体变形，最惨的是直接被撞上的白色小客车车头面目全非之外，还被挤压到几乎看不出来原本车子的模样。至于详细车祸原因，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记者潘振贤、张浩，台东报道。